有苏姐的哈，好好好，还是会的。好，好，曾云就是他也是中风的过程中就直接在医院就来这边看了哈，好像扎了两次手就可以动了嘛，是不是？忘记了，好，没关系，等下可以再问中心师，会比较清楚。他本来讲话不顺啊，后来也越来越清楚。这是多久以前中风？2月9号。2月9号，今年。很认真啊，儿子很孝顺，你带他来治疗。头胀胀的，有比较舒缓哈。舒缓还是会。还是有了哈。这个还是会稍微痛。好 ，OK。啊，阵痛阵。好。沉痛啦，这里有这种沉痛，就有感觉比较重。元气呢？元气又好，又好，好 ，OK， 赞、嗯。现在是头重的问题，对，头重。那没关系啊，我那个头重药继续开给你啊，哈、啊，反正有改善就继续吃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嗯，舒脑通络方，让你脑舒服，这样哈。哎、欸，对。嗯，比较可不感觉到，还是有一点真的不舒服。哦，好，了解。这样效果最好，对不对？黄金时期了，每天扎，就要掌握到黄金时期的那个治疗时段。嗯，这样是黄金时期是三个月内。脉会跟刚刚你们前几个把的没有不太一样了哈，因为他的脉就比较偏弱一点哈。刚你们把到那个有时候都大幅啊滑哈，所以他们都是用活血驱风散嘛。可是曾云他用药反而是用丹参北黄芪这样哈。一开始他们在吃补阳还补汤，因为药房拿到都是这种药哈。那我认为不适合他们的、啊、因为他最重要还是应该丹参当君药，不是黄芪当君药。所以他是有吃水药的，确实效果是比较好、啊、因为我眼睛怕光，我这样遮起来。好，还是我们等下帮你关一个灯。不用啦。不用，好。好，曾云来，我们开始了哈。嗯。原脉都偏弱，第一针足三里，好。这个扎针的顺序有差别吗？当然有啊，你觉得有没有差别？两道门 A 门跟 B 门，你先开 A 或开 B， 或先开 B 或再开 A， 大概有差别。对啊，我就想你说先扎足三里，哎，当然他虚，当然他先扎足三里啊哈，因为他脉有点滑，他那个头重，有时候跟湿气有关系，所以扎阴陵泉哈。阴陵泉。利水要穴哈。如果脉都是血脉，当然是会先扎合谷跟太宗，先开四卦嘛哈，所以这确实啊，你要看顺序嘛哈。假设一个人是肝木克脾土，你一定是先扎肝木的穴道，再去扎脾的穴道嘛，哈，这样了解吗？先把肝木处理掉。嗯哼哼。有一个人正在打 Grace， 你去帮他上敷药没有用，把那个打的那个人架走再说嘛，哈。说得好。对，有人打你吗？我们去帮你把他架走。都是我打人家。都你打人家，那反正把 Grace 架走，没有把那个人救出来啊。一直帮那个人敷药、弄纱布什么，那没有用的哈、哦。好，因为他也有讲话的需要再继续加强的部分了、哦、所以一定要扎一针复溜穴哈、哦。那我来曾云深呼吸了、哦、哈。来，有了哈，
因为他这个接针对很多人来讲会电到比较不舒服，所以我有时候会请他深呼吸的来那个缓解那种感觉了哈。八针，好 ，OK， 来右手，好。对，八针。曾宇，你之前有出国吗？有出国过吗？有。去哪一国？欧洲。欧洲。印尼。印尼。日本。哦，好棒哦。4次了。4次哈，来这个稍微颠倒哈，来深呼吸。坚持哈。坚持。来一样深呼吸哦哈，导马针。导是情绪的导马针。我出国不用飞机钱了。哇，这么好！哇，这么好！哪一天你要出国，带我一起去。我现在不太好。你11月20几号要不要去洛杉矶？我们一起去，好了。儿子在华航。哦，难怪哦，这好着。好吧，我培养我儿子以后进华航好了。哎呀。咋逃到我这里？可以到处玩。是的。啊，咋逃到我这里？哎，安德森曾宇很厉害呢。请问你的名字？我想你的小孩啊，你的那个孩子好像都是跟天空有关系的哦。没，因为那个庄先生不是空军吗？是不是？他是地勤的。地勤的，那一样啊，跟航空有关系啊。对啦，他有时候出差去。各国去，他们的驻点去督导啊，督导已经到这种那个可以去督导别人，那厉害。看看别国的华航的那个做的对不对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八，二四六八针，对不对？嗯，你说对对对对对，好，他去帮我拿针的，你看他服务多好，他们的专业度很够。吞咽的问题就要扎这个哈、刚开始曾云讲话的时候表达出来，我们都会听不太懂啊。嗯哼，好，后来就越来越可以听得懂了。